晚安。晚安。去吧。怎么了呀？连个晚安吻都没有，是觉得我今天太莽撞了？不会，肯定是支持我救人的。那是为什么呀？嗯？那个时候不是在孙庙寒假吗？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家里醋坛子打翻了。啊？快跟我进来！你知道今天出了这件事儿，对方是谁吗？是我电影的投资人环视的魏总。那他今晚有注意到你吗？应该是没有。我看他像是喝了点酒，状态看起来挺飘的样子。我当时会给石灿打电话，是因为我不知道楼上到底是什么情况，而且他今天也去环视谈工作了。我想着他可能跟魏晋认识，所以才想问问他的。后来也实在是情况太紧急了，我真的顾不上再打电话给你了。嗯，那看来是我想差了。想差了没关系，那你为什么不问问我呢？长了嘴就光会乱吃醋，也不知道问，也不知道亲亲我。等一下，所以石灿给我打电话，他当时是来公寓了。嗯，那你有没有跟他说具体的情况？说，当时我就给他报平安了，你可以放心。嗯，还有别的要问的吗？应该没。Small but peaceful as their own sunshine. My eyes are drawn to you. When seeing you nearby, wishing all of your worries fly away. My world has colors I never knew. Love is all I believe you'll feel it too. When we hug, my heart beats slightly close to you. The feeling's deep and true. 姐姐，我现在在警局门口，我有点不敢进去。我想了一个晚上，越想越恶心。
看着他那副随心所欲的嘴脸，一看就不是第一次干这种事儿了。我想着，我宁可不演这个角色，宁可不当演员了，我也得给自己出口气，给跟我一样的女孩子出口气。可我走到警局门口，我突然就有点心虚。如果警察问我说，既然不愿意，为什么放他进家门？我怎么说呀？我当时是犹豫过的。我就想着，我要是直接反抗，会不会以后就没机会演戏了？会不会我以后就完了？所以才错过了最安全的时机。姐姐，是不是我也有错？我当时那个样子，是不是等于直接同意他了？当然不是这样的。法律概念上的性同意必须建立在平等、自愿的前提条件下，必须不受任何形式的强迫、威胁或者是误导。尤其是在权力不对等的情况之下，弱势一方的沉默和不敢反抗，并不等于默许，也并不构成性同意。更何况在你反抗的那一刻，你就已经明确表示了不同意。如果对方还不停止，他便构成了性侵害。所以你没有错，也不需要心虚。知法犯法的人是他，错的人也是他。可我当时那么想，真的没有问题吗？别人会不会还是觉得是我的问题？妙涵，这个世界上呢，存在善意的眼光，也存在恶意的眼光。如果你害怕那些恶意的眼光，我们当然也可以选择逃避。但如果你是过不去自己心里那道坎，那我想，人都有弱点，也有人之常情。这个世界上本就没有完美的人，那为什么要求有完美的受害人呢？这是我昨晚整理的一份法律意见书，其中包括了报案之后的详细流程，以及你需要注意的事项。另外还包括了你需要向警方提供的证据清单。不过我还是要告诉你，你提交的证据是否能够充分且确凿地将他定罪，还不一定。也就是说，还有一种最坏的结果。他1天之内就会出来。是。但也有把他绳之以法的可能，对吗？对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，许律师。我只是怕我自己站不住脚，但刚才你跟姐姐说的，已经足够支撑我堂堂正正走进警局。只有我站出来，才有制裁他的可能。你先回去忙周俊的案子吧，警方应该很快就会来找我了解情况的。我留在这儿陪妙涵，也省得来回跑。我让梁猫过来跟进情况，他有职业证，比我更方便跟警方沟通。嗯，去吧。